代替为了应应双十一的风潮，在德芬山推出卖四张印有111年11月11日的车票，对当换一份特别的纪念票卡。早起是吸引上百的民众来这排队。高雄邮局则是推出高雄专属商品，加用送的无白白。民众排到路路长，队伍位站房售票口一路排到火车头头前的广场，代替德芬车站。拄到建站百年，十一号推出纪念活动，民众只要买四张印有111年11月11日兑换成功的名片式车票，就会当兑换一份兑换100必胜的纪念票卡。早起9点开卖，结果有人5点就来排队。一个考高中，一个考那个国中，啊，另外一个是准备要升国中，那也是一并哎呀，那个提早。祝他能够金榜题名。有的民众为苗栗彰化来，因为每一个人上座，敢那会使换4份的纪念票卡，也阁会使当特别的纪念奖，收藏送人两相宜。代替是表示纪念票卡限量2000份换完为止，邀请民众共同来欢庆车站百年的历史，也祝所有的考生金榜题名。只要购买4张追分成功的名片式车票呢，就可以购。就兑换一个哦，我们今天的追分成功百战百胜的纪念票卡。同款搭到双十一热潮的，也阁有高雄邮局推出10000份高雄专属的公盟十一封套加明信片，也阁会使当连续9月1日的邮戳，真有收藏的价值，纸上无要买也吸引民众排队。刻意来的，因为我们有在集邮啊，都知道这个东西。以前999的时候也是有弄过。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面，我们高雄邮局特别制作我们光芒11的信封跟明信片。局长伫咧新兴邮局集邮中心，也阁特别展40年的邓邮戳的功力，邓出高雄第一张邮戳。两间国营事业真努力引领风潮，也让铁路迷甲集邮迷之间增添话题。记者台中高雄报道。